我死前1个星期，妻子的初恋回国，当晚他彻夜未归。隔天我接到他的电话，我拟好了离婚协议书，回家签字。我咳嗽2声回答，我在医院。他的声音冰冷，我不管你在哪，就是你马上要死了，也要回来签字。我平静回答，好。他不知道我是真的要死了。葬礼那天，妻子正忙着和初恋结婚，后来他穿着一身洁白的婚纱，趴在我的墓碑上，流着泪喃喃，如果有下辈子，我还要嫁给你。那一天是他和初恋的新婚典礼，也是我的葬礼。医生要求我住院观察，我拒绝了。比起医生，我更加清楚自己的身体，我的人生已经进入了倒计时，再无重来的可能。我不想死前的日子都在医院度过。回到家，柳如烟坐在沙发上，用冷漠的眼神看着我，不是在医院吗？我看你精神好得很。我强撑一口气走到他对面，沙哑着声音说，离婚协议书呢？柳如烟皱皱眉，语气更冷了几分，你跑到哪里鬼混去了？一副半死不活的样子。我没有回答他的问题，再次要求他把离婚协议书拿出来，因为我察觉到自己快要坚持不住了。我不想在他面前露出虚弱的样子，更不想在他面前晕过去。不说就算了，你以为我真的关心你？柳如烟恼怒的哼一声，伸手把离婚协议书拍在桌子上，签吧。我没有看眼前的离婚协议书，而是直直盯着柳如烟。这是我送你的最后礼物。我拿起笔，一笔一画的在离婚协议书上写下自己的名字。放下笔的那一刻，我像是耗尽了全身的力气，虚弱瘫在桌子上。柳如烟怔了怔，冷笑，别装了，以为装可怜我就会回心转意吗？当年如果不是你用家族名义逼我爸妈，强迫我嫁给你，我早已经和伊藤诚结婚，拥有了幸福的生活。这几年你是对我很好，但那是你欠我的。我勉强扯了扯嘴角，所以你一直在怪我。如果我死了，你会原谅我吗？等你死了再说。柳如烟收好离婚协议书，转身就走。我眼睁睁看着他毫不犹豫地离开，心脏猛地一抽，眼前被黑暗笼罩。我醒来已经在医院，身边陪着沈幼楚，她是柳如烟的闺蜜，也是我的好朋友，更是我和柳如烟的红娘。我和柳如烟能够相识，正是因为她的介绍。可惜我和柳如烟并没有像她祝福的那样，携手相爱走过一生。见我醒来，沈幼楚忙问，你感觉怎么样？她的眼中满是关心。我心里一暖，笑笑说，没事，就是最近太累了。她眼圈瞬间红了，你还要瞒我到什么时候？医生都和我说了。我沉默下来。沈幼楚又问，如烟知道吗？我摇头，为什么不告诉她？她应该知道，我这就告诉她。沈幼楚拿出手机，我拦住她，没有必要。换做昨天以前，我或许不会阻拦沈幼楚，但昨天发生的一幕幕，柳如烟的每一句话，让我至今心痛。我害怕她知道我快要死了，会站在我的面前怨毒地说，你为什么不早点死？我和伊藤诚本该有的幸福都被你毁了。如果那样，我会崩溃的。为什么不告诉他？他是不是还在为当年的事误会你？我向他解释。我再次拦住沈幼楚，摆摆手，不用了，当年的真相就随着我的死亡一直埋藏下去吧。柳如烟以为当年是我向他爸妈施压，逼他不许出国找伊藤诚，留在国内嫁给我。可事实真相是，柳如烟的爸妈不同意他和伊藤诚在一起，当年主动找到我，求我陪他们演一场戏。当然我也是愿意的，因为我爱柳如烟。想着等时间长了，他忘记了伊藤诚，再一点一点告诉他真相。结果我的温暖始终捂不热他冰冷的心。几年相处，我和他名义上是夫妻，事实他一直视我为仇人，认为是我从中作梗，破坏他和伊藤诚的幸福。与其告诉他真相，让他连自己的爸妈也一起恨上，不如我来当这个坏人，让他一直恨下去。反正我也快要死了。柳如烟的电话打来，我在民政局门口等你。听着他冷漠的声音，我平静回答，好。等我挂断电话，沈幼楚马上道，我陪你一起去。我下意识要拒绝，不等我说出口，沈幼楚又说，我不会告诉如烟，我只是不放心你。我没有再拒绝，点头答应下来。柳如烟并不是一个人在民政局门口等我，她的身边还站着伊藤诚。伊藤诚的样子和几年前一样，今天显得特别高兴，脸上挂着掩饰不住的笑容。见到沈幼楚和我一起来，柳如烟很是意外，幼楚，你怎么也来了？沈幼楚面无表情，如烟，你一定要和博达离婚吗？柳如烟朝我冷笑，季博达，是你找幼楚来做说客的。不等我开口，沈幼楚先一步回答，不是博达找我来的，是我自己要来的。如烟，我劝你想清楚，博达很爱你，比你爸妈还要爱你，这些年你应该感受得到。
柳如烟皱了皱眉，却没有反驳。伊藤诚上前一步，挡在柳如烟面前，笑着对沈右楚说：“季伯达确实很爱如烟，但爱是相互的。如烟并不爱他，爱的一直是我，而且我自认对如烟的爱不比他少。”沈右楚面露讥讽：“你也有脸说这句话？当年是谁为了出国，毫不留情地抛弃如烟？我一点没看出来你爱如烟，你爱的只是你自己。”伊藤诚脸色难看，柳如烟沉下脸：“右楚，当年的事不用再说了。”伊藤诚也是迫不得已，他并没有想抛弃我，是季伯达逼我爸妈不许我出国，要我嫁给他，这些你一清二楚，一切都是季伯达的错。当年的事其实是……我打断沈右楚，平静看着柳如烟：“你说的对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所以我们不要再纠缠不休了，走吧，进去把婚离了。”伯达，沈右楚叫住我，还想说些什么，我冲他摇摇头，没有必要解释。柳如烟根本不爱我，我和柳如烟从民政局出来。伊藤诚乐呵呵的跑到柳如烟面前：“如烟，你终于离婚了，我们终于可以在一起了。”柳如烟出乎预料的没有接话，只是怔怔看着手中的离婚证。难道他后悔了？我只是想了一下就摇头，怎么可能？和我离婚可是他一直以来的心愿。沈右楚说：“如烟，你现在后悔还来得及。”伊藤诚冲沈右楚怒目而视：“如烟为什么会后悔？她根本不爱季伯达，只有嫁给我，她才会幸福。”沈右楚嗤笑：“你拿什么给她幸福？凭你现在一事无成吗？”伊藤诚心虚的看了一眼柳如烟，强行解释：“幸福不一定是物质，我可以给如烟精神上的富足，你也就只剩这张嘴了。”沈右楚不屑：“我知道沈右楚是想劝柳如烟回心转意，但我几年的婚姻对柳如烟掏心掏肺，嘘寒问暖都没有捂热她的心，她又怎么会因为沈右楚的几句话动摇？况且我和柳如烟已经离婚了，不想再和她继续纠缠。右楚，我们走吧。”沈右楚看了看我，叹口气对柳如烟道：“右楚，你好好想想我说的话，不要等到真的失去才追悔莫及。”柳如烟平淡道：“不用想了，我不会后悔，因为我根本不爱他。他最后一句话是对我说的。”我的心骤然一痛，柳如烟却没有再看我，带着伊藤诚开车离去。我感到喘不过气来，捂着嘴剧烈咳嗽，温热的液体顺着指缝流淌，映入我的眼中，血红一片。我睁开眼睛，见沈右楚跪在地上哭成了泪人。我想过去安慰他，一动才发现身体轻飘飘的，拍他肩膀的手更是毫无阻碍的穿过去。我愣了愣，目光一扫，看到了病床上我的尸体。原来我已经死了。我保持着灵魂的形态，一直跟着沈右楚，看着他收敛我的尸体，通知我的家人和朋友，为我守灵，安排葬礼。虽然每一件事都有固定的流程，但他的消瘦肉眼可见。短短几天，他瘦了一圈。葬礼前3天，他看着我的骨灰喃喃：“伯达，我不知道该不该通知如烟，你能给我一个答案吗？”我当然给不了他答案，但我希望他不要通知柳如烟，因为我害怕柳如烟得知我的死讯时会拍手称快。只要看不到，我还可以自欺欺人的骗自己。一旁的手机响起铃声，我看了一眼，是柳如烟打来的。沈右楚一直注视着我的骨灰盒，没有移开目光，伸手拿过手机接通：“右楚，3天后是我和伊藤诚的婚礼，地点我稍后发给你，别忘了来参加。”我感到一瞬间的窒息，没想到人死了还会有感觉。沈右楚的脸色变了：“为什么选择那天？”柳如烟的声音带着疑惑：“有什么问题吗？”“不，没什么问题，我会准时参加的。”挂断电话，沈右楚对着我的骨灰盒说：“伯达，你听到了吗？他和伊藤诚的婚礼选在了那天，可那天是你的葬礼啊。”“是啊，那天是我的葬礼，可我和柳如烟已经离婚了，他选择哪天和伊藤诚结婚是他的自由，我什么都改变不了。”3天后，沈右楚换上一身黑色礼服，戴着一顶黑纱帽子，面无表情的出门。我想阻止他不要去，可我做不到，只能飘在他身边，跟着他一起走进婚礼会场。看到沈右楚的打扮，会场内的宾客全都面露震惊。柳如烟穿着一身白色婚纱相迎，脸色很不好看。“右楚，你怎么穿成这样来了？这个玩笑开得有点过分了。我没有和你开玩笑，参加完你的婚礼，我还要赶去参加伯达的葬礼，没时间回去换衣服。”柳如烟愣了一下，皱眉道：“季伯达的葬礼？右楚，你在说什么？”“我知道了，是不是季伯达让你穿成这样来的？他人在哪？让他过来，搞砸我的婚礼很有意思吗？”柳如烟越说越生气。沈右楚摇头：“他来不了。”“怎么来不了？我现在就给他打电话。”
柳如烟拿出手机，伊藤诚走过来，如烟，发生什么事了？说着皱眉看向沈幼楚，她是你的闺蜜吧？怎么穿成这样？柳如烟面露歉意，不好意思，她只是想和我开个玩笑，只是太过分了点。我已经说过她了。伊藤诚哼一声，开玩笑也要分场合，既然你已经说过她了，我就不说什么了。婚礼快要开始了，我先过去了。好。柳如烟看着伊藤诚离开，转身面对沈幼楚，我不知道季伯达有什么打算，但你转告他，无论他想做什么都不会得逞。你对伯达的偏见就这么大吗？沈幼楚用一种陌生的眼神看着柳如烟，他已经去世了，今天是他的葬礼，你觉得我会拿这种事开玩笑吗？你不会，但是他会。当年他能逼我爸妈让我嫁给他，还有什么事做不出来？想让我相信他死了，除非我亲眼见到他的尸体。原来还是因为当年的事。沈幼楚苦笑，算了，该说的我已经说了，信不信由你。柳如烟神色阴晴不定，司仪这时高呼，让我们掌声有请新娘。柳如烟看了看沈幼楚，欲言又止，最终一句话没说，转身离去。她穿着洁白婚纱的身影深深映入我的眼中，一如当年嫁给我时的样子，和当年一样。沈幼楚喃喃，可终究物是人非。伯达，如果当年我没有介绍你认识他该多好，不是你的错。我站在沈幼楚身边，无声安慰，可惜他听不到。婚礼流程一项项进行下去，柳如烟和伊藤诚互相交换戒指，司仪高喊，一双对戒，相伴余生。让我们为这对幸福的新人送上最热烈的掌声。所有宾客脸上全都洋溢着笑容，用力鼓掌。沈幼楚在雷鸣般的掌声中缓缓起身，伯达，我该走了，不然会错过你的葬礼。等一下，开口的是柳如烟。沈幼楚脚步顿住，我转头望去，正准备亲吻柳如烟的伊藤诚愣了一下，温柔笑道，如烟，怎么了？柳如烟面露歉意，对不起，伊藤诚，我现在有一件很重要的事，必须要亲自确认。伊藤诚一瞬间脸色难看到了极点，但没有发作，依旧笑得温柔。是什么事？需要我和你一起吗？不用，我很快就回来。柳如烟转身，双手提着婚纱裙摆向沈幼楚跑来。我和你一起去季伯达的葬礼，倒要看看他是不是真的死了。他显然依旧不信我真的死了。沈幼楚深深看了他一眼。好，我跟着沈幼楚飘出门，回头看了一眼，映入眼中的是伊藤诚阴沉的脸和全场宾客惊愕的表情。我的葬礼在西山墓园举行，爸妈和亲朋好友全都一脸沉痛，你还有脸来？见到柳如烟，有朋友怒气冲冲上前，被沈幼楚制止。柳如烟每走一步，脸色就苍白一分，直到看到我的墓碑，脚下一个踉跄。不，这不是真的。季伯达呢？快让他出来！他的表现让我很是意外，我以为他会对我的死拍手称快的，毕竟他一直视我为仇人。我妈扑到他面前，用力抓着他的胳膊，哭得撕心裂肺。是你害死我儿子的，你还我儿子命来！你冷静点。我爸把我妈拉到身后，沉着脸看着柳如烟。如果你是来参加伯达葬礼的，我欢迎；如果你穿着婚纱是来炫耀的，请你立刻离开。柳如烟颓然跪倒在地，脸色灰白。他怎么会死？他怎么可能死？我不信！柳如烟大叫着扑向我的坟墓，疯了一样用手挖。我不信他死了！你们是在骗我！你们都是和他串通好的！我爸又惊又怒，快拦住他！我的几个朋友立马冲上前，但都没有沈幼楚快。沈幼楚用力把柳如烟拉离我的坟墓，大吼：你闹够了没有？他活着时你把他仇人，死了你还要挖他的坟，你就这么恨他吗？我不是，我不是。柳如烟瘫坐在地，喃喃自语。看着他狼狈的样子，我没有感到快意，有的只是怅然。原来他心里还是有一点在乎我的，原来他还会为我的死伤心。如烟，伊藤诚跑来，他胸前还带着新郎的胸花，把柳如烟从地上扶起来后，转身对着沈幼楚怒目而视。你太过分了！如烟只是想确认季伯达是不是真的死了，你凭什么责怪他？沈幼楚被气笑了，还需要确认吗？你觉得我们这么多人聚在一起是在玩过家家吗？我的朋友全都不善地看着伊藤诚。就算如此，你们凭什么把季伯达的死怪到如烟头上？如烟已经和我结婚了，她现在是我老婆，和季伯达没有半点关系。季伯达的死怪不到如烟一点。伊藤诚叫嚣，我妈气得身体发抖，我爸被气得脸色铁青。沈幼楚深吸口气，看着伊藤诚的目光冰冷如刀。你说的对，伯达已经和你们没有一点关系，所以请你们立刻离开，快滚，这里不欢迎你们。
滚回去继续你们的婚礼。只怪博达眼瞎，爱错了人，穿着婚纱跑到博达的葬礼上。你是想让博达死不瞑目吗？博达哪一点对不起你？你竟然如此狠毒！我的几个朋友纷纷口不留情。柳如烟脸色煞白，双手死死攥着身上的婚纱。不用你说，我们也会走。如烟，我们走。伊藤诚哼一声，抓着柳如烟的手就要走。柳如烟挣脱他的手，你走吧，我要留下来。伊藤诚不敢置信。沈右楚平静道：如烟，你还是走吧。为什么？他已经死了，我只是想送他最后一程，这点心愿也不能满足我吗？柳如烟歇斯底里的大叫，双眼充满血丝的瞪着沈右楚。沈右楚不为所动，语气平淡的说出了理由：因为博达未必想见到你。柳如烟怔怔愣在原地，好一会才失魂落魄的离开。伊藤诚恶狠狠瞪了沈右楚一眼，转身去追柳如烟。总算是结束了。我望着柳如烟的背影，以后再也不见了。我爸妈走到沈右楚面前，还好有你在，不然博达今天走的也不安生。沈右楚笑得勉强，是我应该做的。我的葬礼结束，爸妈特意留下沈右楚。右楚，博达不在了，我们也无心打理公司，所以想把公司交给你管理。沈右楚一惊，急忙拒绝：我不行的，我对管理公司一窍不通，什么都不会。我爸笑了笑：没有人生来就什么都会，你是博达最好的朋友，博达信任你，我们就相信你。而且管理公司不需要事事亲力亲为，只需要把握一个大方向。我相信你不会让我们失望，也不会让博达失望。沈右楚看了看我的墓碑，咬牙道：好，我答应，对爸妈把公司交给沈右楚管理，我100%赞成。沈右楚虽然没有管理过公司，但有充分的工作经验以及优秀的学习能力，我相信由他管理公司不会有问题。沈右楚先把我爸妈送回家，然后去了图书馆。我看着他买了许多管理类的书籍，抱着满满一纸箱的书回家。让我想不到的是，柳如烟就在他家门口等着。柳如烟的2只眼睛又红又肿，显然狠狠哭过。沈右楚似乎对他的到来一点也不意外，问道：就你一个人？就我一个？沈右楚失笑：今晚可是你和伊藤诚的洞房花烛夜，他居然会答应你来，真是不可思议。柳如烟看着沈右楚，沉声道：我和他的婚礼没有走完，所以我和他还不是真正的夫妻。我惊讶柳如烟的回答，她最大的心愿就是嫁给伊藤诚，成为真正的夫妻，竟然会说这种话。沈右楚也惊讶，但没有说什么，只是打开门让柳如烟进来。喝点什么？不用了，你应该知道我的来意。告诉我，博达是怎么死的？沈右楚反问。重要吗？当然重要，我毕竟曾经和他是夫妻，有权利知道。听了柳如烟的话，我只觉得可笑。除了那张结婚证，他有把自己当过我的妻子吗？沈右楚毫不留情，直戳柳如烟心窝。从结婚到离婚，你有一天是自己为博达的妻子吗？柳如烟面色白了白，说不出话来。沈右楚长长吐出口气：你走吧，博达已经去世了，纠结他的死因没有必要。而且你现在是伊藤诚的妻子，注意一下身份，我可不想他来找我的麻烦。我只是想知道博达有没有留下什么遗言。柳如烟流下泪来。有。沈右楚一字一顿，他说如果有下辈子，他不会再娶你。柳如烟如遭雷击，踉跄后退。沈右楚没有动作，一脸平静地看着柳如烟消失。关上门的一瞬间，他喃喃自语：博达，我对他这么绝情，你不会怪我吧？当然不会。我把手搭在沈右楚的肩膀上，你是我最好的朋友，而他已经和我没有任何关系。当年如果不是沈右楚的介绍，我不会认识柳如烟。我还记得认识柳如烟的那天，她穿着一身紫色的连衣裙，微风吹过，裙摆飘扬，那一抹紫色深深印入了我的心里。因为沈右楚的关系，我和他经常见面，他总是说和伊藤诚的恋爱多么幸福，畅想婚后甜蜜的生活，我听得心里很不是滋味。后来伊藤诚出国，他大哭一场，我和沈右楚安慰他。其实当时我是高兴的，因为挡在我和他中间最大的拦路虎不见了。可我没想到他竟然会想出国找伊藤诚。我虽然心痛，但也没有过多纠缠，选择放手，默默祝他幸福。他出国前一天，他爸妈找到我，求我演一场戏。他们舍不得柳如烟出国，认为伊藤诚给不了柳如烟幸福。我纠结了一夜，最终答应。我和柳如烟结了婚。出于愧疚，我尽全力满足他的一切要求，可他一直对我冷嘲热讽，娶一个根本不爱你的女人，你贱不贱啊？以为对我好，我就会原谅你了？做梦！季伯达，
我每次看到你都觉得恶心，朋友都劝我和他离婚，我只是笑笑。既然已经和他结婚了，我就不会放手，幻想有一天他会接受我，爱上我，后半生甜蜜幸福。但伊藤诚的回国，让我的梦成了泡影，身患绝症的身体更是成了压倒骆驼的最后一根稻草。我选择放手，因为一天天变差的身体和疲惫的心，不允许我再折腾。可他为什么又来折腾我？明明他一直视我为仇人，他不是应该对我的死感到高兴吗？我只盼不要再见到他，早一点进入轮回。当晚，沈右楚收拾行李，搬到了公司住。我在公司顶楼有独立的休息室，阳台上摆满了大大小小的多肉。柳如烟曾说过，她喜欢多肉。为了讨好她，我买了大量的多肉。以前这些多肉都是我一个人打理，除了柳如烟，不允许任何人碰。沈右楚站在这些多肉前，低声喃喃：“博达，你知道吗？其实我最喜欢的也是多肉。”我怔住，愣愣看着沈右楚的侧脸。这时我才知道，因为柳如烟，我当年错过了最美的风景。沈右楚上任的第一件事就是召开董事会，参加会议的董事全都面露不安。我很理解他们的心情，任谁知道公司换了当家做主的人，而且还是一位没有任何管理经验的小白，心里都会忐忑。今天是我和各位第一次见，以后见面的次数不会少。各位董事都是老前辈，对公司比我熟悉，以后的工作还请各位多多指正。沈右楚把姿态放得很低，我暗暗点头，毕竟是新官上任，且是不熟悉的领域，姿态放得低些很有必要。参加会议的董事也全都松了口气。沈右楚没有对公司进行大的人事调整，公司的发展规划也延续当前。今后我会和各位董事一起努力，希望公司会发展得越来越好。董事会结束，我对沈右楚的表现很是欣慰，他没有让我失望，也没有让我爸妈失望。我跟着沈右楚回到办公室，看着他立马投入到工作中，一份份文件被他看完签字，他看得很仔细，有不懂的地方会让秘书或部门经理来讲解。我又高兴又心疼。放在办公桌上的手机响起铃声，是穆远打来的电话。沈右楚依旧看着手中的文件，伸手拿过手机接通。沈小姐，不好了，有人在挖季先生的坟。沈右楚惊怒地从椅子上站起身。是谁？你先把人控制住，我马上就到。沈右楚的脸色无比难看，我是第一次看到他这样。一路上，沈右楚把车子开到了最快，连红灯都不顾。赶到的时候，我的坟已经被挖了大半，而挖我坟的人是柳如烟和伊藤诚。你们在干什么？沈右楚扑过去，用力推开伊藤诚，看着伊藤诚的眼神像是要把他撕了。伊藤诚满不在乎，你来了就好了。如烟想把季伯达的骨灰供在庙里，我是来帮他的。沈右楚不敢置信地转头看着柳如烟，是你要求的？为什么？他都已经死了，你还不肯放过他吗？右楚，你先别激动。柳如烟试图安抚沈右楚，滚开，不要碰我。沈右楚用力甩开柳如烟的手，柳如烟抿了抿嘴，眼神暗淡。伊藤诚冷笑，动的是季伯达的坟，你激动什么？如烟是他前妻，都没像你一样，你不是和季伯达有一腿吧？你……沈右楚手指着伊藤诚，气得说不出话来。柳如烟神色一沉，伊藤诚，别乱说。如烟，我可没有乱说。伊藤诚振振有词，你是季伯达的前妻，他口口声声说爱你，于情于理他死后，公司都应该归你管，可现在公司却落到了你这位闺蜜手里，他和季伯达之间如果没有猫腻才怪了。我冷冷盯着伊藤诚，好一招无中生有，居然能说得煞有其事。住口！沈右楚一巴掌打在伊藤诚脸上，你敢打我？伊藤诚脸色狰狞，扬起巴掌朝沈右楚脸上扇。我大惊，立马挡在沈右楚面前。够了！柳如烟拉住伊藤诚，右楚，我不是来和你吵架的，伯达的骨灰我一定要带走，我和他多年夫妻，我会给他找一间寺庙好好供奉，当做这些年他对我好的补偿。不需要。沈右楚冷冷道。柳如烟看在多年闺蜜的份上，立刻带着伊藤诚离开，不然我报警了。还有，你和伯达已经离婚了，你现在和他一点关系都没有，你现在是伊藤诚的妻子，请记住你的身份，离伯达远一点。伊藤诚冷笑，一夜夫妻百日恩，如烟纵然已经和季伯达离婚了，关系也不是你一个外人能比的。对了，季伯达的公司是如烟的，你没资格掌管，只有如烟接任才是名正言顺。沈右楚愤怒，你挖伯达的坟是为了他的公司，是为了他留下的遗产。伊藤诚得意，你说对了，当年他横刀夺爱，毁了我和如烟的幸福，他欠我们的，公司留给我和如烟是天经地义。沈右楚脸色白了白，
不敢置信地看着柳如烟。你也是这么认为的？柳如烟皱眉。我无意和你抢博达的公司，只是你没有任何管理经验，公司交给你只会更糟。公司是博达的心血，他死了，我不允许公司就此垮下去。沈右楚惨然一笑，回头看着我的墓碑。博达，你听到了吗？这就是你爱到骨子里的女人。你才刚死，她就联合外人抢夺你留下的公司。原本我答应过你，不透露当年的真相，现在我要食言了，因为她不值得。我无声说了一个字：好。为了不破坏柳如烟和她爸妈的关系，我选择死了也要隐瞒当年的真相。现在看是我错了，她不值得。柳如烟激动喝问：什么当年的真相？你知道什么？沈右楚面无表情。你不是一直认为当年是博达逼你爸妈强迫你嫁给他吗？但我告诉你，当年是你爸妈主动求博达演戏，因为他们认为伊藤诚给不了你幸福。你所谓毁了你和伊藤诚幸福的人不是博达，是你爸妈。柳如烟脸色煞白，踉踉后退。不可能，我爸妈怎么会这么对我？你说谎，你一定是在骗我。沈右楚嗤笑，我有骗你的必要吗？说完，沈右楚不再看柳如烟，挥手招呼旁边的墓园工作人员重新填上我的坟墓。之后他跪在我的墓碑前。博达，我没有遵守和你的约定，你能原谅我吗？我轻轻抚摸着他的脸。我不会原谅你，因为我根本就没有怪你啊。沈小姐，你让我查的东西已经查到了。好，我马上去拿。我疑惑，沈右楚让人查了什么？很快我得到了答案。沈右楚开车来到了一家私家侦探事务所。沈小姐，这就是你让我查的东西。不得不说，这家伙挺会玩的。私家侦探把一叠照片递给沈右楚，我跟着沈右楚的视角一张张看过去，触目惊心，全都是伊藤诚在国外的艳照。照片中的女主角有黑人，有白人，甚至还有2个男人。沈右楚嘴角泛起冷笑，我就知道他在国外不会老实。我不敢相信，更为柳如烟感到不值。他把伊藤诚视为一个完美的人，心心念念想着伊藤诚，可伊藤诚竟然背着他玩得这么花。有了这些照片，我就不信柳如烟还爱他。沈右楚眼中充斥着恨意。博达，因为他回国，柳如烟才会和你离婚，更是要抢你留下的公司。我绝不会让他好过。从他回国那一天起，我就请侦探调查他了。我要他身败名裂。我看着沈右楚，眼神渐渐变得温柔。为了我，他竟然暗中做了这么多。如果有来生，我一定不会辜负他。我跟着沈右楚回到家，看见柳如烟呆呆靠在门上，双眼无神。见到沈右楚，他像是突然活了过来，扑过来抓住沈右楚的手。右楚，是我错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看来他已经从父母口中得知了真相。看着他的样子，我眼中闪过一丝不忍。终究我曾经爱过他。沈右楚面无表情，用力挣脱他的手。你应该道歉的人不是我，是博达。对，我对不起博达。我已经决定和伊藤诚离婚，去墓园工作。我要永远陪着博达，我要赎罪。我看得出来柳如烟是出自真心，可有什么用呢？我已经死了。你是应该和伊藤诚离婚，你爱上他就是个错误。看看这个吧。沈右楚把装着照片的文件袋递给柳如烟。这是什么？柳如烟迟疑着打开，霎时间脸色煞白。沈右楚继续诛心，你好好看看，仔细看清楚，看看自己到底爱上了一个什么样的人啊！柳如烟崩溃大叫，这不是真的，不是，我不相信，事实摆在眼前还不信，你还要自欺欺人到什么时候？沈右楚步步紧逼，为了这么一个烂人，你是博达为仇人，他是那么爱你，可你呢？你根本不配他的爱啊！柳如烟捂着耳朵尖叫，抓起照片逃离。沈右楚吐出口气，博达，我这么对柳如烟，你也许会怪我，但我控制不了自己。看着他，我就想起你在我面前吐血的一幕。对不起，原谅我，不要说对不起。我知道，你所做的一切都是为了我，我从来没有怪过你。我无声对沈右楚说。凌晨2点，沈右楚接到警察的电话，称柳如烟和伊藤诚起了争执，失手捅了伊藤诚一刀，伊藤诚在送往医院的途中死亡。柳如烟要求见他一面。沈右楚沉默了一会，动身赶往警局。我再次见到柳如烟，她穿着染血的衣服，双手戴着手铐，神情很是平静。右楚，你来了。柳如烟苍白的脸上露出微笑。沈右楚看了他2秒，说：我会为你找最好的律师。柳如烟摇头，我要在这里为博达赎罪。右楚，你说如果博达知道我做的事，他会原谅我吗？我不知道，
柳如烟眼中的神采一点一点暗淡下去，对旁边的警察说：“麻烦你了。”我望着他被警察带走的背影，想起了和他的初见，那一抹紫色在我心中慢慢淡去。从警局出来，沈右楚仰首望天，今夜月色迷人，轻柔的月光洒在他的脸上，像是为他蒙上了一层轻纱。博达，一切都结束了。是啊，结束了，我也该走了。我感到一束光照在自己身上，身体不受控制的向上飘。我凝望着下面越来越模糊的沈右楚，谢谢你这辈子出现在我身边，下辈子我会第一时间找到你，把你抓在手心。等我